痛痛！我机子拿着，然后结果忘记按开始录像了，抓了2只石头蟹，2个猫眼螺，下次都不提醒我。晚上视线都不太好，找货都眼睛睁得很大，下次也要睁大你的眼。哎，你看这边小爪子露出来了。哎，这只不会跑，不太行啊。是一只快死的蟹，这个咱们就不要了，有点可怜。哎，它会动，我感觉它好像在骗我。哎，你他娘的还真是好搞笑，它好像知道我要抓它，它就假装好像装残废一样。你看，这不有好好的吗？啊，算了，感觉好像我也看不透你到底是真的还是假的，让它下去吧。看看这个位置是不是又有了？咦呀，有力气多了。咦呀，这只够大的啊！这只也够大的。这只小只的石头蟹，死掉的。顺手带走吧。保护环境，人人有责。哎呀，你看这边，哦呦，竟然来海边石头蟹抓这么多，哎呦，哇，吓我一跳！你看这边，哇，大魔鬼鱼哦，哦，这不知道什么时候死的呀。都是山，哦天哪！您看这个不知道是什么情况，流血了，好可怜啊！第一眼我还说我发现大火了。下次看一看，这个我的桶装得下，我就给它带了吧。哦，下次就爆桶了，再去找一找。大晚上真的不适合来海边。我刚才真的被吓到了，是被我自己吓到了。我就说我看到了不好的东西，给你们看看是啥。鲨鱼一直飘着动来动去的，然后又白白的，哇！我刚才第一眼我真的给吓到了，吓得我都毛骨悚然。在白天是不可怕，但是晚上在这种场景黑乎乎的地方，然后突然间水面冒了一个白白的，你说你会不会怕？咚咚，其实是不怕的。好硬啊，它的身子，感觉应该也是在这边，因为晒得身子都硬硬的，太可惜了。哇，好沉啊，被你给吓死了，只要不做噩梦就行了。起码有个10多斤了，带回去也没用，都晒成干了。魔鬼鱼软的，回去还可以切了喂鸡鸭。给它放回原位吧，不要了。我现在也吓得不轻了。不想找了，今天晚上几只石头蟹就这样吧，这个也带回去。我还是建议大家晚上要不熟悉海边的情况，还是不要来海边了，白天来吧，最潮的时候再来吧。现在准备回去了，那今天视频就分享到这，感谢大家观看哦，拜拜。Later.